多银行封卡，北京、海南都波及，金融风暴或变政治危机。蔡奇亲信被处置，党媒高级黑习近平。香港书展，习近平的书籍打头阵，樊颂中、六四等书绝迹。斯里兰卡破产后，中共已部署经济殖民。李立群被围剿，又改口，这次他说期待统一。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两岸要闻。今天是7月20号，星期三，我们来关注今天的消息。中国银行限制取款风波正在扩大，北京、山东、海南等省份也出现了银行卡只能存不能取的问题，甚至线上转账也开始受限。中国多地的银行打着防范电信诈骗、反洗钱风险的旗号，冻结用户的银行储蓄卡，这号称断卡行动，甚至四大国有银行也在这么做。7月19号，一位储户录制视频，讲述了自己的遭遇。他在海南三亚市办理的工商银行的卡突然不能用了，转账也只能转入不能转出。他当时身在陕西西安，于是辗转找到了西安银行网点的工作人员，通过内部的渠道联系三亚工商行客服，结果被告知卡被封控了。这位储户被告知他必须亲自到三亚的银行柜台去解封，否则这张卡只能在柜台取款，不能转账也不能消费。这个情况不仅出现在海南，北京、山东等地都传出类似的消息。不仅是工商行、农行、建行、人行也都在这么做。网友总结银行封卡的理由可以说是应有尽有，包括凌晨交易被封卡、一天多次交易被封卡、一进一出交易封卡、三个月不交易封卡、五万大额交易封卡、与可疑账户交易封卡、海外交易封卡、公对私封卡、外币交易封卡、一天多次收款封、一天多次付款封、短时间多次来往交易封、身份信息不全封、电话号码失效封、失信封、欠债封、欠贷封、账户余额10元以下封、账户突然活跃封、账户突然有大额转入封等等等等。独立经济学者贺江兵对自由亚洲电台说，接二连三有银行限制取款，已经严重的打击储户对业界的信心，对银行的声誉和信誉有很大的影响。他说，负面的消息频传对银行不是件好事，银行最害怕的就是挤兑，但是现在的所作所为以及传出来的消息恰恰都往这个方向推波助澜。是哪只黑手在推动银行往最糟糕的方向走呢？有人认为这与中共内斗有关，也有观点指出，最近中国各地相继爆发烂尾楼断供潮，不少银行面临银根紧缩，于是以断卡作为限制提款的手段，解决现金流不足的问题。中国经济评论员金山认为，提款难和断供潮等现象显示，中国金融系统存在危机。他说，金融系统本身存在资金周转不良，无法应对社会流动性的需求，很多时候拆了东墙补西墙，更大的背景是经济长期的不景气，特别是防疫的过度扩大造成对经济的致命一击，使得经济失去了造血功能，财政也失去了收支功能，银行的存款也会同步的减少。现在不只是中小银行，也不只是中小城市，连国有银行和经济发达的城市都出现了提款难，这被认为是最可怕的。金山认为，中国的村镇银行和国有银行各自有各自的问题，只是因为国有银行承受能力比较强，所以发生的时间点会比较靠后，但现在也终于开始限制提现。手段从设置提现额度到提款需要预约，这都说明资金流量存在巨大的问题。他不排除提款难继续发酵将引发中国系统性的金融危机。首当其冲的就是房地产业，靠基建拉动经济的发展模式也将面临转折点。20大前，河南村镇银行事件、烂尾楼风波、金融危机接二连三的出现，这些金融领域的危机是否会演变成政治危机，影响习近平连任，动摇中共的体制，都是外界密切关注的话题。
独立时评人李恒清对美国之音说，中国银行的灰犀牛已经是伤痕累累，老百姓的银行存款都处在系统性的金融风险当中。他警告说，如果中国的经济恶化到几年前委内瑞拉那样，老百姓不造反才怪呢。前北京卫健委主任于鲁明据说是北京市委书记蔡奇的亲信。在蔡奇力争二十大升任中共常委的背景下，中共中纪委7月18号宣布于鲁明被双开。同一天，人民日报发表署名文章，强调常思己过。有网民认为这篇文章似乎是在打着红旗反红旗。于鲁明的仕途被指跟蔡奇高度的重叠，他曾经在北京大兴县担任卫生局局长等较低的职位。在2017年秋的中共十九大上，习近平登上权力高峰，蔡奇进入政治局，当上中共北京市委书记。几个月后的2018年春天，于鲁明出任北京市政协副主席，同一年的11月兼任北京市医保局长。2020年爆发疫情，于鲁明同一年的11月份兼任北京市卫健委主任，可以说是被委以重任。不过仅仅过了一年半，他就落马被查，三个月后的7月18号被通报双开。同样在18号，人民日报第四版发表署名仲英的文章。这个作者的名字被认为是中央声音的谐音，因此显得很有分量。这篇文章标题为《以伟大自我革命引领伟大社会革命》，副标题是《坚决反对和惩治腐败》。文章强调，要经常检视自身，常思己过，才能摆脱一切利益集团、权势团体、特权阶层的围猎腐蚀。不论什么问题，不论谁出问题，该出手时就出手，对腐败问题坚决查处。文章还引述冬奥会期间习近平和阿根廷总统费尔南德斯会晤时所说的“不思而天下自公”。有网民认为仲英这篇文章是低级红高级黑，似乎是打着红旗反红旗，甚至有人说这是冲着一心要在中共二十大连任的习近平而来的。由香港贸易及经济发展局举办的第32届书展自7月20号起连续7天在湾仔会展中心展开。由于政治环境恶化，今年的书展不再是百花齐放。本次书展的主题是历史文化、城市书写。说到香港的历史，反送中、六四都值得留下重要的一笔。但自由亚洲电台的记者在书展前一天到场参观，没有发现有书商展示与反送中、六四等有关的书籍。出版商三联、中华书局、中国出版集团等在显眼的位置摆放习近平的论述、问与答、共产党历史编述等中共官方宣传的读物。此外，书展还有不少有关一国两制的书籍，包括邓小平论一国两制、一国两制的变与不变等。报道指，香港书展被批政治审查，早前至少三间香港独立出版社被拒绝参展，分别是有种文化出版社、山道文化出版社及蜂鸟出版。不过在19号的记者会上，关于是否会审查的问题，贸发局副总裁张淑芬没有正面的回答，仅强调举办书展多年都没有预先审查。斯里兰卡因为严重的经济危机宣布破产，中国国内不断的出现讨论如何让斯里兰卡还债的文章。中共作为该国的大债主，被发现正在部署经济殖民。自由亚洲电台7月19号的报道列举几个实例，包括网易10号刊登一篇文章，题为斯里兰卡政府破产，中国巨额的投资会打水漂吗？文章指，如果一时还不了钱，就只能用斯里兰卡的土地及斯里兰卡的基建工程交换了，再划入几片经济特区，续租99年。文章又说，放长线钓大鱼是投资的大逻辑。斯里兰卡拥有地理优势，在该国汉班托塔港和科伦坡港口的投资都具有长期的战略眼光。知乎上的一篇文章题为《斯里兰卡国家破产了，但欠中国的几百亿债务怎么办》。
其中也提出还不了钱没事，可以拿港口和土地来抵债。之前中国就已经拿下了斯里兰卡的汉班托塔港，租借期限是99年。报道引述分析说，导致斯里兰卡陷入债务危机的最大原因就是参与中共的一带一路。中共借一带一路引用贫穷国家落入贷款陷阱，实行经济殖民的战略。不过中共坚决否认这一说法。据英国 BBC 最近整理数据分析说，参与一带一路项目的四个国家包括老挝、巴基斯坦、马尔代夫及孟加拉，破产风险升温，预料也将步斯里兰卡的后尘。台湾艺人李立群在上海解封后立即回了台湾，接受媒体采访时，他说自己是那种打起仗来都会死守台湾的人。中共小粉红表示不满，于是李立群又很快地改口了。 TVBS 7月19号报道说，先前李立群在专访中谈到两岸关系时说道，中共如果要打台湾，先要跟美国人打，美国人会让你打第一岛链的台湾吗？他还表示自己愿意死守台湾。在专访发布仅4天之后，李立群在个人的微博上发文说，我的生活和我的工作，我的成长就是典型的两岸一家亲，期待两岸和平统一的日子早日到来。对此，台湾网民留言讽刺他说，尚书大人真是机灵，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的最标准范例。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今天在网上看到的消息说，今年唐山的学校出现了招生困难。网友说，结合徐州的铁链女、郑州的银行暴雷、唐山的烧烤店打人事件来说，江苏相对性的居然还赢了。河北是要命，河南是要钱，江苏只是要人。而同样是毕业季，也就同样是升学季，有网友发消息说，现在家长排队补交社保，因为不补交社保就不让小孩上学。无论是什么时候，被人要挟这种感觉都是很糟糕的事情，而如今政府竟然赤裸裸地拿着孩子要挟家长。网友感叹说，果然这个年代不生孩子是最有力的武器。对于今天的话题，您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留言区说一说。我们下期见。